大家好，我是新月。秋天的天气呢比较干燥，我们很容易嘴巴干啊，嗓子干啊。今天花了2块钱买了4颗梨子，现在也正是大鸭梨上市的季节。这个季节吃梨呢，营养成分很高，而且是应季水果，价格也会很便宜。今天就用这4个梨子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新吃法，学会以后再也不用担心上火了。先把梨的保鲜袋撕掉，把梨放到一个大盆子里面，加上几勺食用盐。食用盐呢有着很好的消毒杀菌的作用，可以有效的去除梨子表皮的农药残留和灰尘、虫卵、细菌之类的。我们下手用食盐在梨的表皮上给它搓一搓，把上面的脏东西全部都给它搓掉。每一个梨的全身呢都搓上一遍，然后倒入一碗生水，下手清洗一下，把上面的脏东西和食盐洗掉。梨子中呢含有丰富的葡萄糖和苹果酸，有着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好处。多吃梨子呢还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力，尤其是在秋天一定要多吃一点。我们先把梨子清洗干净，放在盘子里面备用。再来准备适量的薏米倒入碗中，我们平时呢也可以多吃上一点的薏米，薏米可以提高我们人体的抵抗力，还可以抗衰老健脾胃。在薏米里面倒入一大碗的生水，下手给它抓起一下。薏米还是很脏的，抓了几下水就很浑浊了，倒在漏网里面控掉水分，倒入碗中。薏米呢比较硬，倒入一碗滚烫的生水，浸泡一会儿，让薏米吸收一下水分，泡至软化。梨子的外皮口感不好，吃到肚子里面呢也不好消化，我们用削皮刀把梨的外皮给它去掉。外皮偏硬一点，吃着还会拉嗓子。去好外皮的雪梨呢，用擦板器擦成细丝，加工好的话也可以用刀来切，像这样粗粗的细丝就是可以了。全部擦好以后收在一个大盆子里面，热锅开火，不用放油，先把梨丝倒入锅中，摊平以后用大火把梨的汤汁给它熬出来，大概3分钟左右锅中已经烧开了。这个时候我们用大火来熬制，这个时候呢梨的那个香味已经出来了，再煮2分钟左右就可以关火了。梨呢经过这么一煮可以高温消毒，我们想办法出锅，倒在盆中自然降温。现在我们的薏米也已经泡好了，泡好的薏米用手轻轻的一捻就碎，每一粒都吸足了水分，像这样就是可以啦。我们再次把水分沥掉，热锅开火，把薏米倒入锅中，先用大火用铲子把薏米炒干，用铲子不停地搅拌着。刚入锅翻炒的时候，薏米呢还是很粘连的。2分钟以后转上文明火来翻炒，用文明火呢可以防止薏米表皮糊掉。这是8分钟时的状态，可以清楚地看到薏米已经粒粒分明了。这个时候薏米的香气已经炒出来了，我们想办法关火出锅。把炒香的薏米倒在盘子里面自然放凉。现在盆中的梨汁呢已经不烫手了，把梨汁倒在一个网布里面，把网布给它收拢起来，
用尽全力挤一挤，把梨汁和梨渣进行分离。过滤好的梨渣倒入锅中，先用手给它抓散，然后用铲子来翻炒一下，把梨渣炒至干香，炒出香气。另起锅把梨汁倒入了锅里面，加入39克冰糖增加甜味儿。先开大火把梨汁煮开，煮开以后把薏米放进来，加入炒干的梨渣，我们继续用大火来熬制，把梨汁给它收一收，熬出糖浆。慢慢的你就会发现水分开始减少了，大概15分钟左右，锅中的梨水呢已经熬干了。继续熬制，把梨汁熬成蜂蜜状，微微拉丝，可以清楚的看到有点粘连时就可以关火了。出锅倒在碗中，自然放凉。放凉以后可以密封存放了。雪梨呢，别再直接吃了，加上一把薏米，学会这样做，可以提高人体的免疫力和抵抗力，还可以生津止渴、化痰止咳，非常适合秋冬季节来食用。我们先舀两勺梨汁，用滚烫的鲜开水来冲泡一下，这样泡出来的雪梨薏米汁口感呢比冰糖雪梨还好，喝起来也不腻，平时密封起来放在冰箱里面，想喝的时候舀上一勺，真的是太安逸了。如果你也喜欢，那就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按住点赞三秒钟支持一下，您的留言和点赞将是我一直以来的动力。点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家常美食视频，我是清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